各位球迷好，欢迎来到八道说篮球频道。本期八道，湖人东里组合62分，湖人击溃森林狼，升西部第4。詹姆斯成短板。3月11日 ，NBA 常规赛迎来牵动西部格局的关键卡位战，洛杉矶湖人坐镇主场迎战明尼苏达森林狼。这场对决不仅是两队常规赛的收官交锋，更是西部第4、第5排位的直接争夺战，胜负直接决定两队后续季后赛排位走势。赛场张力拉满，每一分都关乎赛季前程。赛前两队战绩差距微乎其微，湖人手握39胜25负的战绩，暂列西部第5位，森林狼则以40胜24负的战绩稳居西部第4，双方仅有一个胜场差。这场硬碰硬的较量，堪称西部季后赛席位争夺战的分水岭，输球一方大概率陷入排位被动，赢球一方则能抢占季后赛主场优势先机。赛前，湖人官方早公布伤病名单，核心球星勒布朗·詹姆斯因左脚关节炎叠加右侧髋部挫伤，继续缺席本场比赛，这也是詹姆斯连续缺席的第3场常规赛。屋漏偏逢连夜雨，赛前联盟传来重磅消息，在当日早些时候结束的另一场赛事中，阿德巴约狂砍83分，一举打破詹姆斯保持的热火队史单场得分纪录，传奇纪录作古，也让詹姆斯的缺席多了一层唏嘘色彩。更值得关注的是，本赛季湖人陷入一个诡异的战绩魔咒，当詹姆斯出战时，球队面对东西部前4豪强一胜难求，毫无还手之力，而詹姆斯缺阵的几场硬仗，湖人反而连战连捷，打出了远超预期的表现。这一诡异现象也让外界热议不断，甚至传出詹姆斯成湖人短板的争议声音。深究这一现象的根源，并非简单的球星能力否定，而是球队阵容适配性与球权分配的深层问题。不少业内人士分析，湖人阵容存在3个和尚没水吃的尴尬：东契奇与里夫斯带队期间，球权分配清晰，攻防节奏流畅，二人联手带队净效率居高不下，带队赢分效果显著。可一旦詹姆斯登场，3大核心球权重叠，进攻端运转卡顿，防守端联动脱节，球队整体净效率直接转为负值，攻防两端全面失衡。上一场湖人对阵尼克斯的比赛，詹姆斯同样缺阵，湖人全员发挥出色，干脆利落完胜对手，也让无詹阵容的战斗力得到进一步印证。但争议也随之而来，常规赛无詹阵容能横扫强敌，可到了刺刀见红的季后赛，主教练雷迪克真的能把詹姆斯一直按在板凳席吗？这一难题成为湖人本赛季最大的争冠悬念。反观对手森林狼，近期状态火热，势头正盛，近10场比赛狂揽8场胜利，攻防两端状态拉满。作为湖人上赛季季后赛的苦主，森林狼本想在本场比赛完成复仇，可本赛季前2次交手，森林狼军遗憾落败，而那2场失利，詹姆斯同样缺席，其中一场更是里夫斯压哨跳投绝杀，成为森林狼的心头憾事。此番再战，森林狼全员憋着一股劲，想要打破对阵湖人的不胜魔咒，同时稳固西部第4的排位。可湖人这边在传坏消息，替补中锋海斯遭遇背伤困扰，本场比赛确定无法出战，内线轮换再度承压，湖人想要守住主场完成逆袭，难度直线上升。除此之外，湖人核心东契奇场外风波不断，被爆出与未婚妻正式分手，双方陷入2个女儿的抚养权争夺战。东契奇本人发布声明坦言，没能实现让女儿一起来美国生活的心愿，场外烦心事缠身，也让球迷担忧他本场比赛的竞技状态。比赛正式开打，受场外因素与赛前压力影响，两队开局手感集体冰冷，进攻端频频打铁，场面一度陷入僵持。东契奇开场后连续出手偏出，多次尝试突破与外线投射均未能命中，显然受到场外感情纠纷的影响，竞技状态略显低迷，迟迟找不到进攻节奏。森林狼这边，爱德华兹率先完成抛投命中，可这粒进球也是他上半场唯一的运动战得分，后续进攻同样陷入停滞。兰德尔外线试投3分命中，为森林狼稳住局面，而湖人这边进攻端彻底哑火，整整打了5分钟，只有斯马特凭借1次上篮拿到2分，进攻端陷入前所未有的困境，分差被逐渐拉开。比赛中段，湖人逐渐找回些许状态，8寸垒抛投命中，东契奇也完成1次放篮得手，勉强止住得分颓势。森林狼这边进攻端同样没有起色，失误增多，投篮失准，未能抓住湖人低迷的机会，拉开分差。比赛后半段，兰德尔突破上篮打成2+1，进一步扩大森林狼领先优势。
里凯尔与麦克丹尼尔斯多点开花，帮助森林狼稳住局面。危急时刻，东契奇及时调整状态，带动肯纳德与巴村垒接连得分，帮助湖人咬住比分，避免分差被彻底拉开。首节战罢，两队进攻端均表现糟糕，打铁声此起彼伏，湖人以16-21落后森林狼5分。虽然比分落后，但湖人防守端顶住压力，没有让对手打出进攻高潮，为后续逆转埋下伏笔。进入第二节，森林狼率先发力，戈贝尔站上罚球线2罚中1，里德外线3分命中，帮助球队将领先优势进一步扩大，湖人陷入被动局面。危急时刻，艾顿站了出来，连续完成补篮命中加顺下暴扣，内线强势终结，瞬间提振全队士气，彻底点燃主场球迷的热情。随后，艾顿接到里夫斯的精妙传球，再度完成暴扣，平地惊雷的扣篮表演让湖人气势大涨，很快抹平分差，将比赛拉回同一起跑线。森林狼这边，迪文岑佐外线3分命中，勉强为球队止血，可湖人攻势不减，艾顿再度补篮得手，里夫斯完成托举上篮，两队比分交替上升，比赛陷入白热化。比赛中段，东契奇终于找回外线手感，命中本场个人首记3分，打破长时间的得分荒。森林狼核心爱德华兹依旧手感低迷，连续出手频频打铁，毫无威胁。好在兰德尔手感在线，接连得分，帮助球队稳住局势。艾顿在内线彻底统治禁区，面对戈贝尔的防守打得游刃有余，连续内线得分，甚至打出了打戈贝尔上瘾的火热状态，成为湖人内线最稳定的得分点。比赛后半段，东契奇状态持续回暖，撤步3分命中加顺下上篮得分，巴森垒外线3分命中，直接追平比分。半场战罢，两队以45-45战平，重回同一起跑线。半场数据方面，爱德华兹10投1中，手感跌至谷底；里夫斯8投1中，进攻端同样低迷。东契奇15投5中，虽有得分，但效率平平。湖人能半场逼平对手，全靠防守端的极致拼抢与内线艾顿的强势发挥。一边再战，湖人彻底觉醒，攻防两端全面发力，掀起一波又一波进攻狂潮，直接打崩森林狼防线。东契奇开启军训戈贝尔模式，利用脚步与技术连续针对戈贝尔得分。里夫斯迎着迪文岑佐强势上篮命中，巴村垒暴扣得手。湖人开局便打出进攻高潮，迅速掌握比赛主动权，分差逐渐被拉开。比赛中段，东契奇手感彻底爆发，外线3分命中加抛投打成3+1，个人得分持续攀升。拉拉维亚手感火热，连拿5分扩大领先优势，湖人一举拉开2位数分差，彻底掌控比赛节奏。里夫斯也逐渐找回状态，连续单打麦克丹尼尔斯与道苏姆得分，进攻端愈发自信，彻底打破上半场的得分魔咒。森林狼这边，爱德华兹终于找回些许手感，迎着里夫斯轰进1记3分，勉强为球队止血，可依旧难以阻挡湖人的进攻浪潮。比赛后半段，东契奇强攻篮下得分，里夫斯外线火力全开，接连命中3分，肯纳德上篮命中后，湖人已经将领先优势扩大至19分，比赛胜负天平彻底倾向湖人。节末阶段，海兰德命中得分，帮助森林狼稍稍止血，可依旧难以扭转颓势。3节战罢，湖人以84-68领先森林狼16分，手握巨大领先优势，胜利的曙光近在眼前。决战第4节，湖人没有给对手任何翻盘机会，继续保持高强度攻防，彻底锁定胜局。肯纳德延续火热状态，连续得分扩大领先优势。里夫斯手感炸裂，轰进3+1后，再接肯纳德传球再中3分，个人得分持续飙升，湖人将领先优势最多扩大至23分，比赛彻底失去悬念。比赛中段，森林狼不甘示弱，海兰德带队联手里德展开反扑，接连得分将分差追至15分，试图掀起翻盘浪潮。期间，海兰德与范德比尔特发生冲突，两人喋喋不休，赛场火药味拉满，裁判及时介入平息纷争，避免冲突升级。危急时刻，湖人双核再次站出来稳住局面，斯马特与东契奇接连命中3分，彻底浇灭森林狼的翻盘希望。随后东契奇跳投得分，艾顿完成挂扣，彻底杀死比赛悬念，森林狼无力回天。中场哨响，湖人主场以120-106大胜森林狼，拿下这场关键卡位战，同时完成本赛季常规赛对森林狼的横扫，实现3杀对手的傲人战绩。凭借这场胜利，湖人战绩提升至40胜25负，反超森林狼，重返西部前4，
彻底扭转西部排位局势，为季后赛征程打下坚实基础。本场比赛数据精准无误，湖人这边东契奇打出全能3双数据，狂揽31分、11篮板、11助攻，攻防传一体撑起球队，下半场彻底觉醒，主宰比赛。里夫斯触底反弹，同样轰下31分、7篮板、8助攻。东契奇与里夫斯组成的东里组合合砍62分，成为湖人赢球的最大功臣，双核发力尽显统治力。艾顿在内线表现惊艳，砍下14分、12篮板的2双数据，统治禁区卡位防守，强硬对抗戈贝尔，成为湖人内线支柱。肯纳德命中10分，巴孙磊拿下9分，斯马特贡献8分2抢断，湖人全员发挥，多点开花，助力球队取胜。森林狼这边，核心爱德华兹彻底迷失，全场15投仅2中，仅拿到14分4助攻，被湖人防守彻底压制，进攻端毫无威胁，只能依靠外线3分勉强出手，还屡屡打铁，成为球队输球的最大短板。里德拿下13分6篮板，兰德尔贡献14分7篮板，道苏姆砍下13分，海兰德拿到11分3助攻。森林狼虽有4人得分上双，可核心发挥失常，内线优势未能兑现，反击节奏全无，阵地战打法并非球队擅长，节奏把控混乱，最终遗憾落败，西部第4的排位也被湖人夺走。赛后，湖人核心东契奇接受媒体采访，谈及本场比赛的发挥与场外风波影响。他坦言，场外的事情确实分散了我的精力，开局手感不好也是因为这个，我一直在努力调整状态，把注意力放在比赛上。这场胜利是全队的功劳，我们防守端做得足够强硬，不管对手怎么追分，我们都能稳住节奏。里夫斯今晚太出色了，我们之间的配合越来越默契，无毡阵容打球更流畅，球权分配清晰，每个人都能找到自己的定位，这是我们赢球的关键。季后赛还没到，我们会做好每一场准备，不管阵容如何，我们的目标都是赢下比赛。湖人球星里夫斯在采访中难掩兴奋，他说道：“这场卡位战对我们太重要了，能横扫森林狼，重返西部第4是全队拼搏的结果。上半场我手感很差，但队友一直在鼓励我，教练也给了我足够的信任。下半场我及时调整，打出了应有的表现。我们这支球队很团结，不管有没有詹姆斯在场，我们都能打出高强度的比赛，防守是我们的立身之本，今天我们做到了极致。后续我们会继续保持状态，冲击更高的排位，为季后赛做好万全准备。”内线核心艾顿接受采访时表示，今晚我就是做好自己的本职工作，卡位、防守、终结。面对戈贝尔这样的顶级内线，我必须拿出100%的拼劲。球队信任我，把内线重任交给我，我不能辜负这份信任。这场胜利证明了我们的实力，无毡阵容我们能赢。后续詹姆斯回归，我们也会尽快磨合，找到最适合球队的打法。不管怎样，我们都会为了胜利全力以赴。湖人主教练 J.J. 雷迪克赛后接受采访，对本场比赛球队的表现给予高度认可。他说道：“我为这群球员感到无比骄傲，他们在面对强敌、缺兵少将的情况下，打出了极致的防守，这是我们赢下比赛的核心关键。上半场两队手感都很差，但我们的防守没有崩盘，顶住了对手的攻势。下半场及时调整进攻节奏，打出了流畅的团队篮球，这是我们想要的比赛状态。”谈及无毡阵容的出色发挥与外界的争议，雷迪克回应道：“勒布朗是球队的核心，他的伤病缺席是我们的损失，但其他球员站了出来，扛起了球队的重任，这是好事。”东契奇和里夫斯今晚的表现堪称完美，双核驱动让球队运转更流畅，内线艾顿的发挥也至关重要。关于詹姆斯回归后的阵容磨合，我们会慢慢优化，找到最合适的轮换与球权分配方式。常规赛的磨合都是为了季后赛做准备，我不会因为几场胜利就否定任何球员的价值。我们需要全员健康、全员发力，才能在季后赛走得更远。森林狼核心爱德华兹赛后满脸沮丧，他坦言：“今晚我的表现太糟糕了，完全没有打出应有的水准，被对手防守限制住，没能给球队提供帮助，我对此负全部责任。我们没能发挥出内线优势，反击节奏也没打出来，阵地战打得很别扭，节奏把控一塌糊涂，输掉这场关键的卡位战，我很难接受。后续我们会尽快调整状态，弥补这场失利的损失。”森林狼主教练赛后接受采访时表示，这场失利很遗憾，我们输掉了关键的排位战，核心球员发挥失常是主要原因，爱德华兹没能打出统治力，球队整体攻防两端都没有达到预期。
湖人今晚的防守做得很出色，限制了我们的核心进攻点，我们的战术执行不到位，没能抓住机会。接下来我们还有很多比赛要打，必须尽快找回状态，稳固排位，避免后续陷入被动。这场关键卡位战的胜利，不仅让湖人重返西部第4，更让外界看到了无詹阵容的恐怖战斗力。连续2场硬仗，湖人先后击败尼克斯与森林狼2大强敌，詹姆斯休战反而成为球队最大利好，也让詹姆斯是否成湖人短板的争议愈演愈烈。从赛场表现来看，无詹湖人攻防两端极度均衡，即便上半场东契奇与里夫斯双手感低迷，球队也能依靠强硬的防守咬住比分，这是詹姆斯在场时难以实现的效果。艾顿在内线积极对抗卡位，彻底激活内线活力。肯纳德在衔阶段完美适配东契奇与里夫斯，冲击力拉满。范德比尔特的防守与护框也堪称顶级，全员各司其职，打出了团队篮球的精髓，这才是湖人应有的比赛姿态。当然，这并非否定詹姆斯的价值。作为 NBA 传奇球星，詹姆斯的赛场经验、关键球能力依旧是湖人不可或缺的财富。但本赛季的实战证明，詹姆斯与东契奇、里夫斯的阵容适配性存在明显问题，球权重叠，攻防节奏脱节，导致球队整体战力下滑。而无詹阵容下，东契奇与里夫斯双核驱动，球权分配清晰，攻防联动流畅，球队净效率大幅提升，反而能打出碾压级别的表现。对于湖人而言，这场胜利既是实力的印证，也是阵容调整的契机。如何平衡詹姆斯与双核的出场时间，优化球权分配，成为雷迪克后续执教的核心难题。纵观全场比赛，湖人用一场酣畅淋漓的大胜击碎了外界的质疑，完成对森林狼的常规赛横扫，重返西部前4，为季后赛征程积攒了足够的底气。东契奇与里夫斯的62分双核表现，证明了2人的带队能力。无詹阵容的强势发挥，也让湖人拥有了更多的战术选择。接下来的常规赛赛程，湖人依旧面临诸多挑战，詹姆斯的伤病恢复、阵容磨合优化，都是球队需要解决的问题。但至少在这场关键卡位战中，湖人用实力证明，只要全员团结，攻防一体，他们依旧是西部最具争冠实力的球队之一。而这场胜利，也只是湖人冲击季后赛的全新起点。